同台湾型男医生赖云国婚后一直恩爱的阿娇钟欣桐，不时会同老公互相公开放闪。上个月的西方情人节，赖云国都有po同阿娇的合照大秀恩爱。而啱啱过去的白色情人节，赖云国又再po咗张同太太的甜蜜婚照，留言同阿娇讲白色情人节快乐，仲 tag 埋对方话 miss you so much， 好挂住对方。唔少网民都送上祝福 ，fans 们都为阿娇找到个好老公而觉得好开心啊！